这是2024年第一部让我感动的电影，根据真实事件改编，讲述一位堕落的女人为救一个陌生女孩，人生开挂了的故事。虽然是里面的剧情有些不合常理，但我还是感动得一塌糊涂。因为每一个善良的故事不仅能让你感受到爱，还能让你对生活又充满希望。下面我们先说剧情，最后再来说下电影的原型人物现在怎么样了。沙伦是一名美发师，但是他是个酒鬼，3天打鱼2天晒网，离异独居，和儿子的关系也不好，平时每晚都在酒吧鬼混，就连好友都觉得他是烂泥扶不上墙，强制让他参加戒酒会。可是到了戒酒会，他也只是做做样子。散会后，他又到便利店买酒，在结账时看见报纸上报道，一名5岁女孩米歇尔失去母亲，现在需要进行肝移植手术，今天就是他母亲的告别仪式。他心头一震，做了一个决定，要去看看这名女孩。米歇尔的母亲死于罕见的遗传病，父亲是一名装修工，家里还有一位比他大3岁的姐姐。母亲看病几乎掏空了家底，由于没钱支付医疗费，父亲已经透支了所有的信用卡，并欠下医院近40万美元。生活虽然有点拮据，但是每个人都对他很好。米歇尔的脸上总是带着笑容。沙伦来到礼堂，他知道自己的行为很愚蠢，在犹豫片刻后还是走了进去。他主动找到米歇尔聊天，米歇尔也不怕生，充满了活力，向他展示自己的裙子有多漂亮。埃德发现来了陌生人，便询问对方是不是妻子的朋友。沙伦解释自己只是从报纸上了解到他们的情况，想来看看有什么可以帮忙的。沙伦一开口，埃德就闻到浓浓的酒味，潜意识里认为他是一个酒鬼，婉言谢绝。沙伦虽然被拒，但他并没放弃，回到店里告诉好友自己要为需要肝移植的米歇尔筹钱，并把赚的钱全给他。好友听后很诧异，他连自己都照顾不了，怎么有能力帮一个陌生人？但看着沙伦坚毅的眼神，好友愿意帮忙。说干就干，沙伦每天在街上发传单，告诉他们理发费用会捐给需要肝移植的米歇尔，上到80岁老妇，下到20岁小伙，都是他的宣传对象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城里的人都很有爱心，一群人在店门口排队理发，并自愿把钱塞进捐款罐。这天收了3254美元，一天下来，沙伦累瘫了。但是他却感觉到从没这么充实过，并且觉得自己不能再喝酒了。这天晚上风雨交加，埃德一家人围在一起听姐姐讲故事。突然，小女孩的眼白出现了异常，埃德立即带她去医院，抽完血做完检查，医生告诉她，米歇尔的病情在急速恶化，最多只有1年的时间，需要尽快肝移植，而她排在第6位，正常来说至少需要2年的时间。医生希望埃德能提前做好心理准备。此时的埃德已经恍惚，他看着女儿感到人生如此无助。由于没有医疗保险，在结账时需要支付6000美元，但是他所有的信用卡已经被封，虽然支付不出，但医院还是让他们离开，只是把账挂在那里。但是如果他再不付清账单，只能到10几公里外的大众医院治疗。生活的无助让他想放弃一切，但是母亲却告诉他一定要有信心。Don't lose your faith over this. 虽然这是一句安慰的话，但是奇迹往往只要你坚持就会出现。这时，沙伦来到埃德家，并将现金交给了他，告诉他那是理发店为米歇尔筹的款。埃德还没反应过来，他母亲连忙将沙伦请到屋内吃饭。沙伦很有小孩缘，和2个孩子玩得非常开心，可埃德却觉得母亲做的不对。他第一次遇见沙伦时一身酒气，还穿得像个服务员，不是一个好人。幸好母亲开明，觉得沙伦心地好，喝点酒穿点怪异的衣服很正常。吃饭时，沙伦看见垃圾桶的账单，他心里有了主意。那餐饭后，他把酒全部倒掉，随后假装是埃德的亲戚，打电话到医院了解米歇尔的情况。得知已经欠了43万美元时，他一下呆住了。随后来到埃德家，也不管埃德是否欢迎，直接冲了进去，开始整理埃德的账单。发现他和母亲的信用卡已经冻结，并且每月还要支付2400元的贷款，而他的工资只有3600元，更别说还欠医院40万的医疗费。他建议埃德可以卖房另外租一套住，但是埃德直接拒绝，因为这里有他和妻子的回忆。埃德很不舒服，想让沙伦走，但是沙伦说这一切都是为了米歇尔。这句话压住了埃德，毕竟女儿才是最大的。沙伦表面虽然是理发师，但是却精通会计学，他把账单分成 A、B、C 3等
：A 等先还 ，B 缓缓 ，C 不用还。这把埃德看懵了，他没想到还有不用还的账单。第二天，沙伦又把捐款罐放到理发店，告诉朋友他要去企业筹款，这样或许能筹到更多钱。好友见他第一次做事这么认真，感到非常欣慰。在他们的眼里，沙伦已经变了一个人。另一边，由于小镇很多屋顶被飓风吹坏，埃德想去接一些单子，刚准备出门就遇到沙伦。沙伦看到他写的介绍信还有穿着，决定把他改造一番。首先要有一个好的照片，由于埃德怎么都不笑，只好让女孩们逗埃德笑，他抓拍，因为没有任何公司会聘一个苦瓜脸的人。随后到打印店做了一个宣传页，再陪着埃德来找到一家修复公司的老板。埃德只是在说自己能做什么，老板听得有点不耐烦，幸好沙伦出马，他告诉老板，现在至少有200多个屋顶要修，如果他不赶进度，那竞争对手只要做一些花哨的广告就会抢走生意。而埃德一眼就是最无聊的老实人，还有20多年的修复经验，老板想了下便同意下来。这告诉我们，在谈判时应该从对方的利益着手，只要能让对方的利益最大化，这样就有成功的概率。有了工作，杰克心情也好了起来，白天忙工作，晚上和女儿一起玩游戏，而沙伦继续走访各类单位寻求捐款。虽然不是每一家都有收获，但是他的努力还是有回报的，筹到了$11,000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不顺心的事总会来临。埃德忘不了妻子，一直收藏着妻子的东西。这天，沙伦在陪小孩玩时，用妻子的化妆品给小孩化妆。埃德发现后大发雷霆。Those are Teresa's. 这时候，他忘记了沙伦这些日子对他的帮助。不过，沙伦并没有生气，他还是一如既往地寻找捐款。虽然他和米歇尔相处得很好，但是和儿子间有一条不可逾越的鸿沟，儿子甚至不想和他说话。第二天，他收拾好心情来到医院，这次他要解决40万欠账的问题。他找到医院领导，告诉他们希望他们减免埃德妻子欠下的40万医疗费，因为医院没治好埃德妻子，然后还给了他们一堆账单，害得他们没钱给女儿治病。对方回答说，仅凭这些没办法免费几十万。随后沙伦又说，如果是医院领导的女儿出了这种情况，领导会怎么处理呢？就这么一说，医院就免除了40万的医疗费，具体依照什么条款，电影里也没说具体内容。埃德拿到医院账单，看着里面的数字呆住了，他不能相信这一切，几乎要哭出来了。少了这40万账单，他就可以保住房子。他一人来到房间里，压在心里的那块石头终于不在，他压抑不住哭了出来。但好景不长，米歇尔的病情再度恶化，这次病情比较严重，开始咳血，并插上了鼻管。医生告诉埃德，现在已把米歇尔提到了移植名单的第1位。如果有能匹配的供体，他们必须包飞机到700英里外的儿童医院，因为供体只能存活6小时，并建议他们要有一架飞机随时待命。埃德听到这里几乎崩溃，就算等到供体，但是让他们上哪去找飞机？这是一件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就在所有人绝望的时候，沙伦夸下海口，坚定地说能搞定飞机。为了完成这个不能完成的任务，沙伦开始打飞行公司的电话，虽然全被拒绝，但也了解到一些大企业拥有私人飞机。随后开始拜访这些企业，而他一个普通人又怎么能接近 CEO 呢？他又使出了一招收买人心，给目的人群的秘书送吃的，并附上米歇尔情况的说明。只要秘书有同情心，他就有机会去说服领导。用这招，他拿到了5架飞机的使用权。虽然解决了飞机问题，但是埃德又在担心医疗费的问题。他想放弃，也劝沙伦放弃，因为做手术要10几万，而现在用新药1天也要几千，这些钱对他来说就是天文数字。沙伦回到家，向好友抱怨埃德的故事，但是好友也劝他关心下自己，因为他最近没上班，失去了很多老客户，也用光了自己的积蓄，对方只是一个陌生人，他这种做法是上瘾行为。但沙伦并没被说服，因为没有别人为他付出过，如果这样就是瘾君子，他愿意接受这个称号。晚上在看新闻时，他产生了灵感，他找到记者，让他们到埃德家采访，这样可以让更多人知道米歇尔需要帮助。但是埃德却反对这样做。首先，他不想乞讨；其次，不想让别人来到家里。在这里，你认为埃德做的对吗？为了救女儿，面子重要吗？我觉得真的不重要。
埃德把记者赶出去后，还骂了沙伦，说他做了这么多，并不是为了米歇尔，而是为了他自己。沙伦开始反省自己这么做到底是为了什么？也许他是想弥补以前对儿子的爱吧。郁闷的他在屋外喝了几瓶酒，睡着了。埃德下班回来后看到酒瓶，二话不说便赶他回家，并要他再也不要接触女儿。这时的埃德完全忘了沙伦为他做的一切，没有沙伦，欠的债还不了，房子也保不住。他也忘记了自己根本没有能力照顾女儿。这时的他是盲目自私的。沙伦这时也说出自己为什么这么做，因为母亲是个酒鬼，他从小就没感受到爱，生活一直很糟。在生下孩子后，虽然他不想重蹈覆辙，但是事与愿违，儿子也一直讨厌他，救米歇尔也等于救他自己。说出这些后，他重新认识自己，回归正常生活。电视台也播出了那天采访的片段，让更多人认识了米歇尔。医院一直是暴雪，高速全部封道。埃德接到医院电话，已经有了一个供体，他必须6小时内赶到医院，否则就要把供体给下一位患者。这时的埃德终于放下了自尊，打电话给沙伦。沙伦得知，马上联系之前愿意借飞机的公司，但是大雪封路，很多机场不能起飞。幸好有一个公司的驾驶员是退役军人，有丰富的经验，愿意帮忙。她的闺蜜也发动一切力量帮忙。他们规划出唯一一条可通行的高速路。埃德带着女儿冒着暴雪天气出发，这是女儿唯一的希望，他不能放弃。可到高速口，却发现这里也关闭了，时间已经来不及了。他立即掉头走另一小路，但是刚开进去没多久，就发现路被大树挡住。艾伦这边得知高速堵车，他又想到了一个办法，让电视台记者帮忙寻找直升飞机，用直升飞机把埃德和女儿运到机场。他的朋友出发寻找埃德，其中一名老板得知有人需要飞机后答应帮忙。电视机前的观众得知这个消息都非常激动，他们在和死神赛跑。那时候没手机，埃德不知道有飞机会来接他们，他已经放弃，准备打电话回家告别。就在这时，沙伦的朋友赶到，告诉他好消息，要他立即往回赶。可是飞行员却发现了一个问题，直升飞机要有一个无雪宽阔的降落场地。这时神父让他们来教堂前，记者也在电视里呼吁附近的人们前去帮忙。刚开始只有10几人，后面越来越多的人加入进去，连沙伦的儿子也赶来了。 I got your message. 不一会儿，场地已经打扫干净，但是由于风雪太大，直升飞机视线不好，降落不了。埃德的大女儿脱下衣服铺到地上，所有人都学样脱下外套。终于，直升飞机能降落了。一件件被吹起的衣服，集着人间最伟大的爱。正因为有这种爱，人类文明才能存到现在。电影的最后，米歇尔移植手术非常成功，沙伦和儿子也和好。 电影《普通天使》根据真实故事改编，导演煽情一弹接一弹，老套但有力，而且不令人反感，给人是那种既感人又热血，看一次激动一次。虽然片中矛盾很多，例如埃德虽然财务拮据，但却不愿意接受别人帮忙。我觉得如果是成年人的小问题，不接受可以理解，但是关系到孩子的生命，那就不应该了。不过也许这是所有人的通病吧。电影几乎还原了当年的真实场景，事件发生在1990的路易斯维尔。 埃德·施密特独自抚养2个患有先天性肝病米歇尔和阿什利。大女儿阿什利在1991年接受了移植。3年后，3岁的米歇尔仍在苦苦等待合适的肝脏。医疗债务让这个家庭雪上加霜。发型师沙伦·史蒂文斯·埃文斯在得知施密特家庭的不幸后，不仅筹集资金帮助他们缓解医疗费用的压力， 还组织了将米歇尔送往奥马哈儿童医院接受新肝脏移植的行动。1994年1月，那是一场史诗级暴风雪，所有道路都被封锁。面对紧急时刻，沙伦和社区成员们奋力清雪，为救援直升机的降落争取了宝贵时间。这个动人的画面被某某日报记录下来。米歇尔成年后从事儿童医疗工作，在2021年因为胃动脉瘤去世，享年30岁。 埃文斯后来撰写了一本回忆录《普通天使》，这种电影非常建议观看原片，观感很好。